中超21轮联赛战罢，保级格局有了新的局面。大连再次成为唯一赢球的保级队，他们拿到三分后积分达到23分，处于相对安全的位置。反观重庆和建业，球队还是连续不胜，积分并没有明显的增长，这也让两队的处境很危险。间歇期后，重庆和建业直接交手，这将对保级的走势带来直接的影响，甚至说决定性的改变。从现在保级区的形势看，贵州的希望又在变小。他们击败鲁能后又连续遭遇不胜，被建业也拉开了七分的分差。重庆和建业在第21轮的比赛中也都没有赢球，重庆客场输给国安，而建业1-1打平亚泰，两队的分差只有两分，保级的悬念依然很大。就在第22轮间歇期后的首场比赛，重庆主场对阵建业，这将是左右保级走势的决战。重庆和建业谁都输不起，整体的局势看，贵州基本锁定一个降级名额，而大连的处境最好。间歇期后，大连已经在主场拿到了四场胜利，客场也拿到了一分，六场13分的效率很高，也让自己处于安全的位置。现在大连的积分达到23分，领先排名倒数第二的重庆6分，这是一个比较明显的优势。未来的比赛中，大连只要在主场延续抢分的势头，保级不是问题。如今大连要解决的就是客场的战斗力，难求一胜的局面还没改变。看下三队的未来赛程，建业、重庆和大连都差不多，赛程都不是很艰苦，但关键是如何去拿分。重庆在换帅后难求一胜，建业在近期遭遇1-4的尴尬战绩，两队的问题都是实力有限，无论是外援还是本土球员都没展现出很强的竞争力，直接导致球队成绩的下滑。第22轮，张外龙带领建业客场挑战重庆，面对老东家，这一次张外龙是带队逆袭还是被对手压制，直接左右两队的命运。联赛还剩9场联赛，留给保级队的机会越来越少，贵州还在挣扎，重庆和建业竞争一个留在中超的名额，大连已经相对安全。